普度众生苦，仙女下凡尘。这是啥？这就是你勾引男人的罪证。逼急了，我还乘虚而入。别开枪！这是刀枪不入，得做个洁身的法事，你才能显真神啊！点石成金了，金灿灿的这起死回生了。神仙，救救我！看相头，奇怪，那都是我的副业。我真正的职业是一名捉妖师。